讲英文。他说今天早上我先不讲什么道理真理，我先带你们跳舞，我有录影，其实我有录影。他就说我要教你们一些 African dance 然后呢，然后他就教那个 keyboard 只弹几个简单的音你知道吗？就是非洲有那个 B 音然后有点像鼓的声音这样就是几个简单的音然后他就开始哼唱起来，然后他就开始摆动他的身体，然后很快的我们就跟他一样，大家都跳得很开心，我有录影，而且张爸跳得很开心，我有录影。张爸，你可能有点黑人的血统在里面，开玩笑的。但是你知道他一唱你就不由得不赞叹说，神造这个民族真是美好，对不对？好，可是我告诉你，当那个牧师服侍这个女士的时候，他一点信心都没有，你知道吗？他事实上是怀疑的、抗拒的，他里面的灵受过很多的创伤，所以他服侍他说，你要知道神创造你的美好，鼓励他，然后让他灵能够兴旺起来。后来他回到座位上的时候，就让那个姊妹黑人姊妹以及他的朋友，两个都是黑人，讲一下他们的感受。你知道他们说什么吗？他说：“我从小到大，没有人跟我讲过这话，没有人告诉我说我可以作为一个黑人为骄傲。我没有一个人告诉我说，神创造我们黑人原来是有独特设计，可以在我这个黑人的身上彰显神创造的美好。”他说没有人跟我讲过。所以各位弟兄姊妹，首先呢，今天我要问各位一句话：如果你的灵曾经受伤，如果你有自卑感，你不要举手，我不想知道谁有自卑感。你如果觉得自己呢是卑微的、没有价值的，是别人看不起你的，是你想躲藏起来的，是你有一部分不能给别人看的。各位，我今天要跟你讲一句话，在阿爸天父的面前，他完全知道，他完全了解你，而且他随时准备要拥抱你。这个才是我们的天赋。你不需要把自己变得更好，以至于得到他多一点的爱。没办法，因为他已经爱你这么多。你也没有不会因为你的不好，最近做的比较差，最近感觉比较不属于，所以他就爱你少一点，不会的，因为他对你的爱就是天父的爱。但是各位，你要明白这两句话，你要明白你已经被拣选，你要明白你是神的儿子，你要明白你作为神的儿子是有旨意在你身上，你有产业要去获得。这是我首先要跟各位讲，神的命令要从这里开始。好，我们再来看下一页，我们来看下一段经文。以弗所书1章的，我们来看17到18，我们一样一起来念求我们主耶稣基督的神，荣耀的父，将那赐人智慧和启示的灵赏给你们，使你们正知道他，并且照亮你们心中的眼睛，使你们知道他的恩召有何等的指望，他在圣徒中得的基业有何等丰盛的荣耀。事实上，前面一个经文我没有特别再放进来，是14节这里如果大家翻译以弗所书1章14节，这里说圣灵是我们得基业的凭据就是我们讲平常我们要赎回一个东西，我们要拿出个文件证明我有这个我有权利的时候就是那个讲那个凭据，那个值了只等到神的名被赎，使他的荣耀得到称赞，然后底下才接这几句话今天我要跟各位讲什么？我要讲说，你如果心里觉得你的认知、你的人生体验跟刚才我们讲的那件事实是连不在一起，是不一致的。我告诉你为什么？因为你生命中有很大的部分被偷窃掉了，有很大的部分是被掳去的。这是以弗所书告诉我们，原先我们都被掳去了，我们被放在一个权势的底下，压在那个地方。像什么呢？举一个例子，大家很明白。现在台湾比较少了但是偶尔你还是会看到当铺，对不对？有没有看到当铺？当铺进去的人呢，跟出来的那个脸色不会好看的，对不对？因为为什么？因为拿东西去当嘛，对不对？当他进去当的时候呢，那个当铺的主人会把他东西呢，比方说你要当表带，他
表拿起来看来看去说，劳力士是吧？哦，这劳力士最近没什么市场哎，这个而且你这个上面有刮痕，所以他就要跟你杀价，对不对？好，总之杀完价之后呢，他说2万块，要不要？好，那当的人通常都是已经走到穷途末路，都咬牙就说没有，我看见你了，好，说好就2万块，我很快就会把它来赎回去，对不对？好，所以他就把表给他，他就给他2万块，然后他拿一张什么东西呢？当票。讲这话好像有当过哈。当票 ，OK。然后拿这张当票的人心里都会暗暗发誓说，你看不起我，这个才值2万块，我很快就要回来赎回。好，通常电影就这样演了，他再也没有回去赎回，因为就越卖越多，你知道吗？根本没钱。啊，有一点像这样，有点像这样，就是呢，你的一生呢，你不知道，在不知不觉中，生活虽然知道，可是你无能力保有你的产业，所以你的产业逐渐就被掳去，被压在那个地方，好，被压在那个地方。然后你虽然立誓说我要努力，我要怕拼，我要出人头地，可是你就是没办法，对不对？直到有一天呢，有人准备了赎金给你，然后呢，你要拿着这张赎票走到当铺去说，我要把我的东西赎回来。那一刻呢，你才能把你东西拿回来，对不对？所以这里讲，在圣经里面就用这个做比喻，谁是我们的赎金啊？耶稣基督，耶稣基督的保险。所以你不要轻看啊，我们如果没有保险啊，我们什么都不是，各位，我们全部都被掳去，被压在那个地方。所以耶稣的保险是我们唯一的盼望跟拯救。我们有耶稣的保险，然后拿着一张赎票，那个赎票是什么呢？这里刚才我念的那个经文就是圣灵，好不好？所以你要靠着圣灵，带着耶稣基督走到那个地方去说，还给我。还给我，因为我是有权利要拿回来的。所以各位，你如果明白这事情，你每天的时间不会花在抱怨、自怨自艾、跟别人比较、作践自己的上面，不会。你如果明白这事情的话，你每天只会想说，我如何再能够把我失去的赎回来。阿门。你每天都会说，天父爸爸，你告诉我，我还有多少产业是你给我，可是我还没拿到手。我无病人就长这样，我的才能也只有这样。可是天父爸爸，我知道你给我一个特殊的命令，而我还没有完全的实现。我想要，你知道吗？当儿子讲这句话的时候，爸爸是开心的。爸爸最害怕是看到不长进的、完全无所求的、完全跟仇敌、跟那个坏人在一起的小孩。这是所有父亲的噩梦，对不对？各位父母都是一样哈，你同意我这句话吗？但是当哪一天你的小孩回来找你，即便他满身污秽，好，他把自己搞得实在是很惨，但只要他来到你面前说：“爸爸，我现在要做你的儿子，你所给我的我都要承受，但是请你教导我怎么做到这一步。”这个父母啊是高兴的。这父母会尽一切力量来帮助这孩子。我们今天的地位是一样的，我们了解我们是谁。接下来我们要做的是，让我们自己能够更新，让我的这个所有的那个通路哈对准，而且连到我们的父神那里去。所以父神的旨意就大量的进到读经、祷告，就大量的进到我们脑子里面。所以你所想的，你所要的，就是神所要你去得着的。也许你本来不起眼，你以为你进到一个公司里面是要在那里飞黄腾达赚大钱，但是当神的旨意进来让你明白的时候，你居然发现你是那个公司的基督徒，唯一的基督徒。你在那个地方要先让你的另外一个同事明白这样的道理，跟你一起得着这个产业，然后在那个产业，在那个公司里面得着更多的产业，以至于那个公司成为属于神的公司。你突然发现，这个才是你要得到的产业。然后父神说：“干得好，这样子，我再换一间公司给你。你现在要换工作了，他就把你换到另外一家公司去，让你再来一次。各位，很快啊，我们的人生就这样过去。但是你的人生过得非常充实，因为你不断的在得着产业。好，
而且我到现在为止，你相不相信？我到现在我从来没听过一个基督徒，一个都没有说我已经全部得着了，一点都不剩下，好，全数得着，没有哎，居然是越追求的人，越去想要得着的人，他越会说，我还有未得之地，我还有没得着的，主啊，求你再继续给我。你有没有发现这件事情很妙哈？得着越多，他越知道他还有没得着的。所以我们来看那个大纲，所以我们刚才讲说，在我们被呼召的时候，我们不但侍奉神，而且我们得着基业。但是在刚才那个经文里面，我们对不起，回到刚才的经文，在经文里面有讲到两个重点，一个叫做指望，一个叫做认识。所以呢，指望我们的盼望，我们刚才这个比较文言，就是我们的盼望是建筑在认识的上面。认识什么呢？就是18节这里说，认识说我们的恩召有何等的指望，而且基业有何等丰盛的荣耀。这个认识呢，又要建立在启示的上面，就是这个17节。好，只有当神把世人智慧和启示的灵赏给我们的时候，我们才能够真知道。好，所以各位，你知道我刚才讲那一句话，指望是建立在认识上，认识是建立在启示上面。好，请各位，你今天就可以开始这样做。好，你读这两处经文，你就说我要有认识，好，我要有指望。OK， 你的人生就开始不一样。我们再往下看。好，也是在这里。所以各位，我们刚才讲说，我们从个人开始更新。好，但是你每个礼拜都来这里聚会吗？你有没有发现我们教会不太一样？现在，好，不仅是3年前我们从瑞安街搬到这个地方，就在这3年的当中，你有没有发现我们所说的话，我们所做的事情，我们所呼求的，跟以前不太一样？好，今天时间不多，容我快跟大家摘要一下。你有没有发现，我们现在教会里面开口闭口都讲到台湾的转化跟复兴？你有没有常常听到这句话？有没有？不是说我们以前不讲台湾的转化跟复兴，有，我们讲很多。可是我们以前的呼求，我们的祷告是什么？对不起，也许我认识有限哈。我以前最常听说，主啊，台湾全地都犯了罪，都对不起你。教会是你的荣耀，我们的教会你要保全我们，要把我们教会救赎出来。记不记得我们以前祷告常是这样？可是现在有一点差别了。我们现在的祷告是这样：全台湾都要得救。全台湾的得救从哪里开始呢？取决于全台湾的教会要联合。教会要联合，取决于什么呢？教会要能够合一。教会合一的前提是什么呢？我们中间隔断的墙要拆除。好，所以差别发生在这里。这边呢，每个月会有一次祷告会，有4面8方台北市来的牧师同工。台北正好12个行政区，这么妙啊，12支派，对不对？就在这个地方呢，大家在这里祷告。据说，不过这应该是事实哈。这件事情在台北市没发生过吧？就这么多的教会，而且不是大型教会而已哦，是中小型教会都有人来聚在这里。在这里悔改，求神赦免我们这地，而且我们做认同性的祷告，就是台湾所犯的罪就是我们所犯的罪，所以我们要认同性的祷告，求神赦免我们。所以你会发现，不仅个人开始改变，教会开始改变。教会开始改变的时候呢，你就会发现神说其实不是我们在等候神。我们以前祷告的时候就说，神啊，我们等你好久了，第几上面准备来哈，立马告诉我们一下哈。现在我们认识改变，我们的认识现在是什么呢？神一直在等候我们，他等我们教会预备好的时候，当我们合一的时候，当我们这个地呢从北到南都有人起来呼求祷告、建立祭坛的时候，神就动工。好，神动工是很快的。好，各位，而且好多人都已经有预言，有这样的意向说，台湾将来不是只有几个地方，不是5%、6%的基督徒人口，台湾是要大量的人归主。台湾是要整个被转化，为什么哈？各位，你有没有想过为什么？事实上有人解释，台湾的转化不是只为台湾好，台湾的转化会再进一步去影响到其他的国家。大陆当然是就在旁边，但是你知道吗？当台湾这2年祷告祭坛开始转化的时候，已经有其他国家的人跑来台湾问说：你们是怎么做到的？
我们居然已经成为别人要模仿的对象。你有没有想过这件事情有多奇妙？其他国家，各位，我今天讲白了哈。其实我们跟菲律宾的纠纷的时候，大家为什么这么气，你知道吗？好，我个人稍稍研究一下。我觉得台湾之所以这么气，就是说别人欺负我们也就算了，连菲律宾都欺负我们，有没有一点？有没有一点？好，所以特别的气，有没有？好，所以呢，别人欺负我们也就算了，我们可以 argue 一下。可是菲律宾不行啊，我们就所有军舰都派去，然后报纸上还写说，现在我们用牛刀来对付3流的海军。我还记得，我是觉得说这个标题真的是，原谅我说真的是很没信心跟很自卑到一个程度啊，因为自卑而显现出来的自大，就说我们准备用牛刀去杀小鸡这样子，黄信猎犬与吉娃娃。我跟各位讲，这个呢，我不是要怪谁，但是其实我觉得它反映一个心态，我觉得是台湾集体的自卑跟受伤的心态。如果一个有信心的民族，一个正常，就说心灵很健康的民族，不会是这样。因为这种问题全世界到处都在发生。好，全世界的国家只要你有渔业，只要有渔权，就会发生这些事情。但是不是说我们不闻不问，我们要做，但是我们必须不是只是为了报复去做，不是为了出气，不是因为心里感觉不好，是本来就要保护我们的渔民，该做的我们本来就要做。好，我要讲什么？这个有点扯远了。我要讲就是说，你有没有想过，台湾有一天不但不会怕被别人欺负，而且是大家都要来到台湾问说，你们的国家是怎么办到的？居然可以从一个偶像崇拜的国家，从一个社会很混乱的地方，变成是一个非常爱神而且非常健康的一个社会。各位，你说这是梦吗？我里面还真是有这个梦。我觉得神在告诉我们好多人说，台湾会有这么一天，但是必须要从个人、教会转化、教会的合一，才会走到那一步去。好，我们再往下看。来，以弗所书的2章哈，1节到10节哈。那我们请弟兄一起，姊妹一起，我们来念。来，弟兄，你们死在过犯罪恶中，他叫你们活过来。那时你在其中行事为人，随从今世的风俗，顺从空中掌权的手里，就是今天在悖逆之子心中运行的邪灵。我们从前也都在他们中间。放纵肉体的私欲，随着肉体和心中所喜好的去行，本为可怒之子，和别人一样。然而神既有丰富的怜悯，因他爱我们大爱。当我们死在过犯中的时候，便叫我们与基督一同活过来。你们得救是本无恩，他又叫我们与基督耶稣一同复活，一同坐在天上。到第10节嘛，到第10节。好，我们最后念第10节。我们原是他的工作，在基督耶稣里造成的。好，来，我们今天最后我要讲这重点啊。当我们明白我们的身份，我们要得着产业，我们更新教会群体更新的时候，接下来我们要问一件事情。就是这件事情，这样的认识怎么样落实在我们教会的命定上面？我为什么这样问啊？我们来这里呢3年 ，OK， 我们来这里3年，在这个地方，我们也为这个顶楼、为这栋楼祷告，我们每个礼拜都到顶楼去祷告，好。可是各位，当你看到那边的街角开始出现一个布置的闪闪发亮。上面还有那几个字，我也不愿意念出来啊。然后弄一个那个庙的那个样子的时候，你作何感想？我跟各位讲啊，不要悲天啊，牧师已经说悲天啊，这件事情呢，你不要害怕，就是说哇，这个亲门踏户，是不是现在有句话跑到我们这里？悲天啊，神在我们里面的比一切都大，好。阿们。但是接下来你要问一件事情，其实在提醒我们。神把我们放在这个社区干嘛？你有没有问过这句话？神绝对不会让我们只是在这里有一个漂亮的会所，然后就是在这个203号的地下室。好，范大林长老每次来都要嘲笑我们是地下教会，好，因为我们在地下室。我们不是只在这里哦，各位，
神放我们在这里呢，有一个特别的，一定有一些特别的原因。所以呢，有一群弟兄姊妹呢，开始在往这个社区去做连接。好，刚才我们在这里有小朋友，对不对？啊，在这里舞蹈、唱歌，而且很可爱，上面唱，底下也还合唱，真的啦啦啦，对不对？好，你有没有想过哈，我们这个社区里面有多少家的小朋友，如今现在坐在教会里面？我们其实这些小朋友很多是家长带的，家长本来不住，我们大部分不住在这附近，对不对？可是你有没有想过，神开始把一个梦放在我们当中的一些人，说我们当中其实应该有很多的小朋友，就是住在这个附近的，因为他们走路就可以到。好，接下来我问你，当他们的小朋友来到教会里面，功课开始变好，品格开始变好，体育开始变好，又有团队合作的时候，请问你他家长会不会来？家长一定来。所以小朋友在那边聚会，这里就做了很多社区里面的家长。OK， 当这些家长来，也被爱到的时候，被神爱到的时候，给你猜，他会不会带他邻居来？会带他邻居来。所以各位，我简单一个数字了哈，从国一到高三，我们如果每一个年级，好，每一个年级有10个小朋友在我们教会里面，这社区里面，请问你这样有几个小朋友在我们教会这社区的？就60个就代表60个家庭。一个家庭说，比方说一家，我就3口好了哈，这一家就有180个人在我们教会里面。我今天还不是在讲说这个数字有多么好看，不是哦，我只在讲说我们教会能不能在这个社区里面照顾这180个人。再更进一步，如果我们把邻居也带来，变成20个的时候，每个年级只要20个小朋友在我们教会里面，这教会里面就有360个这个附近社区的人在我们当中聚会。各位，这件事情好不好？很棒。怎么做呢？我跟各位讲，没有别的方法，必须从基本开始做起。我们放下面的一个几张投影片啊，就是那个。所以呢，神让我们这个青少年团契哈，服侍青少年的辅导啊，同工们开始做一件事情，就是呢，把社区里面的孩子进到教会里面，当做是一件我们要极力去做出来的一件事情。我们要把资源放进去，把课程弄好，把场地弄好，把活动弄好，为的是让小朋友能够进来。所以呢，就取了个名字叫梦想高飞。这是经过投票的，小朋友自己去投票，说你给那个小朋友去选啊，说我们放了好多名字，什么生命点燃啊，什么这个少年来做会啦，类似这样啊。就最后他们居然选这个英文叫 Dream High 哦，是不是有一个电视剧叫 Dream High 是吧？好，可能是这样，所以他们居然选一个 Dream High。我说好，你们喜欢的话，我们就 Dream High 好，我们就一起来 High 好哈。然后呢，中文叫梦想高飞嘛，梦想高飞。那各位，你有没有看到左上角有一个名字叫什么 ？MANTO 念什么 ？Man to 是什么意思？就是门徒的意思。门徒。知道吗？我们这里都说绕眼可能这个好，门徒哈，而且我们研究过说，现在你如果跟年轻人讲门徒2字，他会以为是港剧里面的黑帮，你知道吗？所以说门徒说不太能用，所以我们就用 man to， 而且就有点你知道吗？林书豪 man to， man to 有其他意思 ，man to 是什么？就是我们的主怎么做，我们人就怎么做，叫 man to， 对不对？然后有一个同音是2个人，叫 man to， 不是只有1个人，要2个人。man to， 好，我们再往下看。然后我们做一个可爱的夹页呢，等一下在那个柜台可以取哈，我等一下跟各位讲怎么使用这个可爱的夹页。这里，好，不好意思了，这个其实哈，我跟那个西门町那个梦想之家廖文华他们说，这个我们有点抄他，这个3页的这个夹页，把它合起来，颜色要鲜艳，图片要多，字要少，这样年轻人才看得进去哈。里面有这好像字都还太多哈，我们以后还再改进一下。说我们这里第一个有最佳见证，所以这个是已经来过的，我们教会的弟兄姊妹小孩以及这个附近的社区小孩，我们请他自己写几句话哈，
说他们觉得这里好在哪里？你看他们都讲到打篮球、喝饮料啊，然后这个对了，也有功课很好，觉得很开心哈。OK， 我们再看下一页。好，那说我们是谁了哈？那个我们是在这个教会，所以我们说我们用瑞安关怀协会来做，所以在这里呢，我们是非盈利，好，所以我们这个故意要做的，就是让人家觉得不是又要收他钱啊，那个很贵的东西，就是要让他知道我们是在服务这社区。啊，这个图是什么？因为现在年轻人都很喜欢音乐，所以我们就放一张敬拜啊。其实抱歉，我们这张是我们看到最活泼的一张。这个叫什么？叫 George 吗？叫什么？反正他就是很嗨的一张图了，我们用这张。但不好意思，他们几个好像不是青少年。好，我们再往下看，下一页。好，那我们能为你做什么？就是我刚才讲的，课业要好，品格要好，才艺要好，服务有服务学习。我跟各位讲，现在其实很多家长最烦恼一件事情就是，他小孩不跟他讲话。他不知道他小孩在干嘛，所以呢，如果这个传单送出去，我们社区的家长知道，原来我们在这里，而且可以做这几件事情，我相信他们会把小孩送来，因为他们会让小孩放在一群不错的人的当中。好 ，OK， 再往下看。好，接下来说你会遇见谁？对，因为我们要凑12张照片，你知道吗？然后呢，其实据说这是教会弟兄那个叶叔叔拍的最好的照片哈，这是我手机里的照片。没有，我要讲的就是说，这里面大家第一眼看到谁？伊牧师。其实大家都看到他了，他是谁？耶稣，对。所以我们就等着人家问这句话说，其他都是照片，他为什么有一个这个？我们就跟他说，这是我们教会的主人，叫做耶稣。我们就等着他问这一句话。而且你会发现啊，耶稣在我们的当中，有没有？他就在我们的当中，他跟我们打成一片，对不对？好 ，OK， 好，然后我们再往下看。好，然后我们就说，告诉家长以及学生说，这10年很重要，就是国中3年，高中3年，然后大学4年。其实你会发现，好多人的一生的基础就在这里，会变好变坏也就在这段时间。所以 we care， 我们真的很在乎，而且我们真的想要为社区来做这件事情。好，我们再往下看啊。然后这是我们现在都要很硬要做这件事情，所以我们也有网站，我们也有 Facebook， 对吧？所以我们的 Facebook 呢，就是 man2.org， 不是网站叫 man2.org， man2.org， 这是 Facebook， 大家可以加入。再下一页好像是那个网站的样子。好 ，OK， 好，我底下发出一个征兆，好，我刚才说这张是一个开头，礼拜5的晚上，你知道在这里是坐的满满的，你知道谁来吗？怀生国小毕业典礼。怀生国小的毕业生呢，早上就来预演。那个校长看起来很严肃的一个校长，然后他们说，能不能给我们那个不是青少年吴律师讲几句话？所以呢，他后来时间快到的时候，他就说吴律师请等等，我走过来他还在看我后面，因为我看起来不像。然后呢，他说那你叫校长。然后我就说，其实我不太适合讲，我们还有一个更年轻的我就叫盛敏，因为盛敏离国小比较近一点嘛他一上来就说我是盛敏哥哥然后他又是建中又是台大，你知道吗？其实大家就觉得这不错的人然后盛敏就说你们刚才唱哪首歌也是我小学毕业唱的歌，这样这真的还只能由他来讲。所以盛敏就在几分钟之内就告诉大家那个我们在做些什么，还有暑假的乐活营 Man2 乐活营，你看我们现在讲什么都要 Man2 好不好？Man2 乐活营所以怀生国小那一天在这里的时候，后来晚上坐满满，因为又有家长，又有其他在校生，然后这里都贴得很漂亮下来还做那个气球门这样。我那天很感动，你知道吗？我说这就是我们在这里的原因，而且不是那个礼拜5的晚上，应该每个礼拜都有这里的年轻人来坐满这个地方，他们的家人也在这里，然后让这一家一家的人有这么棒的地方，有这么棒的人陪着他们，
为的是什么呢？为的是让他的小孩好。这是我们在这里要做的事情。所以各位，如果你有知道住在这附近的人，麻烦你认识几家，你就拿几张，亲自送到他们手上去说：哎，我们的教会在社区里在做这个事，很棒哦，你带他们来。你如果朋友家里有小孩，你也给他，你跟他说我们有这个，好，请他来。我要再请各位弟兄姊妹做一件事情，请你为不仅这个事工，而且为着这个教会在这个地做的事情祷告。弟兄姊妹，我很盼望什么呢？你们每一个人的祷告都跟教会祷告连接在一起，千万不要呢，牧师在这里讲到都口水都没了，然后你都觉得说这是牧师的意向而已，不要这样想。你回头想，你之所以会来到这个教会，你会来到这个地方，都有原因的。你只要把你开始在祷告里面跟教会连接在一起。你说教会更新，我也要更新；教会开始在动，我也要动；教会要走出去，把社区的人带进来，我也要跟着去。我们现在只是开始一步哈，接下来我告诉各位会发生什么事。我刚才不是讲，如果有120个学生哈，我们需要有多少组的人去看望家庭？你有没有想过这件事？看望家庭可能就不是青少年辅导问题，可能就是在座的各位。你说他的爸爸妈妈跟我差不多年纪，我去看望他们，好，然后你搭配了青少年的辅导，说到他们家里面去说，你的小孩很棒，我们很爱他，神很爱他。你有没有什么话要跟我们讲？你有没有什么要我们帮忙的？好，你可以去看望他，这就是你可以为教会所做的事情。好，我们最后我们再来唱那个我们刚才唱的那个诗歌哈。我刚才唱这诗歌的时候，我有点感动，就跟我们今天信息有关系的。我们当中可能很多人已经没有很久被好好的抱过。好，抱的意思是说，真正的拥抱你的爸爸，好，抱着你，然后说：“孩子，我爱你，因为你是我的孩子。”我特别要讲的是，我们当中可能很多人没有被天父爸爸抱过。我们俩在诗歌的时候呢，我跟神祷告，然后你也跟神祷告，你说：“天父爸爸，我要跟你抱一下，因为我想明白你在我身上的旨意是什么。我想明白为什么你创造我这个人是这个样子。我有一点不太满意，可是爸爸，你告诉我的这个受造好在哪里？因为我要做你的孩子，我要成为既受你